结婚3年，她的老公在冰箱里躺了1年半，然后她一边对冰箱里的老公严加看管，一边又和自己的情人你侬我侬，还因为失恋而发表一篇篇疼痛文学。然而更恐怖的是，杀害丈夫后，她处心积虑制造丈夫躲债外出的假象，还借用其手机疯狂敛财，1年时间诈骗攻破20多万。这就是发生在2023年的苏州冰柜藏尸案。2023年3月18日，苏州市姑苏区某栋单元楼内，一位妇人正在帮女儿收拾东西准备搬家。当她看到角落里已经落满灰尘的冰柜时，心生疑惑，随即掀开冰柜门，一瞬间她被吓得魂飞又魄散。只见冰柜里摆着一颗男人的头颅以及被分解的四肢与躯干，妇人大叫着瘫坐在地。此时她的女儿闻讯赶来，眼看事情败露，女儿竟泪眼婆娑地说出了一个惊天大秘密。因为感情不和，她把自己的丈夫给杀了，尸体放在冰柜里已经整整15个月。妇人想不明白，曾经那么恩爱的一对家人，怎么会走到如此地步，还闹出了人命。思考许久之后，她拉着女儿走向了派出所。查东丽，女，1993年出生，苏州本地人，其丈夫名叫庞宏伟，30岁，安徽人。2018年，俩人同在苏州某房地产公司做销售工作，庞宏伟担任部门经理，查东丽则是一名普通职员。长期接触中，俩人萌生了感情。在庞宏伟的眼中，查东丽是个懵懂的小女生，但也无伤大雅。接触1年多，庞宏伟便拿出全部积蓄，在苏州安置了属于他们两人的小窝。2020年10月1日，俩人正式步入婚姻殿堂。婚后2个月，他们诞下了一名女儿。庞宏伟非常喜欢这个小棉袄，为了给女儿赚取奶粉钱，他每天都得在外奔波劳碌。那时候房地产生意已经陷入了不景气，而查东丽则待在家做了一名全职太太。但或许是觉得乏味枯燥，查东丽渐渐迷上了直播聊天，即使是在冲奶粉，查东丽也总是手机不离手。查东丽喜欢上了一名才艺男主播，而男主播对她甜言蜜语，十分亲昵，俩人犹如网上的恋人，你来我往，公然秀恩爱。查看查东丽的网络动态，自打认识那名男主播后，她再也没有发过丈夫和女儿的照片。她的脑子里全是那个会给她唱歌、哄她睡觉的白马王子。即使是在杀害丈夫后，她依旧时不时的在网络上发布虚无缥缈的疼痛文学。当然，这些都是写给她的白马王子看的。而反观丈夫庞宏伟，他从与妻子相识到结婚生子，始终记录着这个家庭的点点滴滴，努力做一名合格的丈夫和父亲。直到某一天，庞宏伟却突然发现妻子的手机里莫名出了许多催款信息，一查才知道，原来妻子竟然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她是某直播平台里的小富婆，拥有直播间象征尊贵的郡王身份。要保持这个身份，每个月她都得刷够3万元人民币。短短1年时间，查东丽打赏给男主播的钱就已经高达36万，而实际上夫妻俩早已没了积蓄，这些钱全是查东丽东拼西凑借的网贷。更令庞宏伟生气的是，妻子竟然与这名男主播卿卿我我，给他戴了整整1年多的绿帽子。事情败露后，查东丽却哭泣着说，是你一心只扑在工作上，从来不关心我的感受，我一时抵不住诱惑，就被别人给骗了，不过只是钱财损失，肉体没有出轨。想到这1年自己确实疏忽了妻子带娃的孤独，庞宏伟决定原谅妻子，并承诺会和他一起努力将债款还清。然而殊不知，他的妻子查东丽自始至终都是一个戏精。他当着庞宏伟的面删除了那名男主播，但在不久后又偷偷注册了一个小号，与男主播继续亲密互动。而为了弥补妻子，庞宏伟除了出差不在家，一回到家后就主动照顾起女儿以及收拾家务。2021年12月的一天晚上，将女儿哄睡的庞宏伟悄悄走进查东丽的房间，准备亲密一番，结果发现查东丽又裹在被窝里和男主播连麦聊天。他终于忍不住爆发，他大骂妻子不忠，过不下去就去离婚。而查东丽也不依不挠，称庞宏伟没出息，给不了自己想要的生活。俩人激烈争吵，或许是害怕自己的丑事被庞宏伟曝光出去，查东丽竟然想到了杀人灭口。那晚他假意商量离婚，却在次日一早偷偷往水壶里放了几片睡不醒。当庞宏伟喝下后陷入昏迷，查东丽果断举起了屠刀，担心尸体发出腐臭味，自己一个人又无法抛尸，她想到了一个万全之策，就是将丈夫放入冰箱冷冻，日后择机再一点点的抛掉。之后的几天时间，查东丽趁着女儿熟睡的间隙，将丈夫分解成数十块，然后塞入了购买好的大号冰柜中。此后庞家人发现联系不上庞宏伟，
查东丽则解释称，是庞宏伟的公司出了问题，欠了一笔巨款，外出躲债去了。为了做戏做全套，查东丽还拿着丈夫的手机和她的同事和家人保持微信联系。每当有人打电话进来，庞宏伟都会以各种理由拒接电话，只是发消息说时候到了自己会回来的。而这期间，有庞宏伟的亲友就发现了不对劲，甚至在聊天中质问对方不是本人。然而狡猾的查东丽随即就使用苦情戏骗过了对方。实际上，庞宏伟的父母联系不上儿子时，就曾委托查东丽去当地派出所报失踪，而查东丽也的确报了案，但她同时也给民警解释称，我丈夫是因躲债才逃到了外地。所以之后，即使庞的父母又先后4次前往苏州派出所，却都被告知没有达到立案的标准，不了了之。为了不再引起人怀疑，查东丽除了保持回复消息，还不忘记更新庞宏伟的朋友圈动态，全力营造出庞宏伟在外打工努力还债的假象。查东丽心思缜密，步步为营，他将藏尸的冰柜用胶带密封，上面还故意压了许多杂物以掩盖。即使庞家人多次来到他家询问情况，却始终没人发现角落里的异常。而这期间，他和女儿就同尸体吃喝同住，心安理得地生活了15个月之久。2022年过年前夕，查东丽带着女儿回到安徽和庞宏伟的父母团聚。庞宏伟的父母得知儿子还是没回来，觉得十分愧对儿媳和孙女，于是夫妇俩拿出了5万元积蓄交给查东丽，让母女俩照顾好自己。然而拿到钱的查东丽喜笑颜开，她依旧是将这些钱打赏给了自己的心上人。尝到甜头之后，查东丽又陆续以帮庞宏伟还债为由，向公婆索要了多达20多万元，几乎是榨干了老俩口毕生的积蓄。同时，为了营造躲债的情形，查东丽干脆将婚房变卖，然后带着女儿前后搬家了3次，最后住到了姑苏区的一栋单元楼内。然而就在他再次搬家之际，却被自己的母亲发现了冰箱里的秘密，也就出现了视频开头的那一幕。结婚仅仅3年，查东丽就全然不顾夫妻感情以及年幼的女儿，公然做出杀夫这等害人的罪行，实属匪夷所思。时至今日，查东丽杀夫案仍未得到宣判，但足以确定的是，他必将为此付出惨痛的代价。